韩国歌手赛的四首新专辑收录曲未通过 KBS 电视台内容审议，被判定不可播出。根据17日公开的 KBS 音乐审议结果，赛正规八集中的四首收录曲被判定不可播出，主打歌 I Love It、 New Face 也包括其中。据 KBS 方面表示，赛新专辑主打歌 I Love It、 New Face 的歌词中含有脏话、低俗用语等不当内容，因此不可在 KBS 进行播出。另外，不久前携新专辑回归的赛正通过各大音乐节目和综艺节目进行宣传活动。